现在这样是开始是直开永远是没有的。3月份，邵先生在宁波余姚的广汽丰田宁波中基4名店买了一辆丰田塞纳商务车，落地30万出头。在路上正常行驶的时候，因为方向盘转动比较小，邵先生暂时没有听到异响。邵先生把车子开到了一个园区，在不影响交通的情况下进行了演示。邵先生倒车，方向盘左右摇晃，能听到有声音发出，但话筒录进去的声音不是那么明显。我开了30年的车，他说正常的。邵先生说，当初买这辆车也是做过功课的，他还对比了好几款车型，最后选择了丰田塞纳。2个月后，他在倒车的时候发现方向机会发出异响。我在地下车库里呢是没发现的，他们有蚊痒的。后来就是地上停着，我马上就发现了。厂里4S店说，他说这个是工作原理，是正常现象。那我想，我开了30年的车，我不可能有这个声音嘛。它也不是偶发性的，就是一直有。什么状态下会有？它就是你倒车入库，倒车的时候就有。邵先生的驾龄有30年了，也开过不少车。他说之前没遇到过类似的情况。丰田普拉多啦，那个这个以前大霸王，那个0至400，凯迪拉克这个五德很长的车，开了真的是自己说了，真的开了很久，那个大众的都不用说了。邵先生告诉记者，之前4S店的工作人员给他解释过，方向机回转时，小带轮、大带轮、皮带发生回转运动，有3种声音产生，都是属于正常的。邵先生说，之前他也开过试驾车，做过对比，试驾车在倒车时并没有异响。他们的试驾车，你看，我这么比我的用力都累，都没声音，这个就是正常的吗？这是车外的角度，邵先生开试驾车倒车的时候，左右打方向，车子发生左右扭动。我当时这么用力，比我的用力都没声音的，随便这么当360、720都当都没这个声音的。4S店的车没有，我的有，可能这个车肯定是有问题嘛。把这个方向机给我，他们原厂的网期给我发过来，我也看过，给我装好以后。邵先生希望4S店能换一个新的方向机。广汽丰田宁波中基4名店负责售后的吴经理在电话里做了回应。据我了解，之前其他我们车型的话，它那个方向机里面好像没有那根皮带。它这个车呢，现在这个方向机内部呢有一个皮带轮，是它这个就是方向机里面那个皮带齿轮的那个声音。他说这个是正常的，就是因为它这个做动下面它会有这个声音的，也是有做对比啊，就是比其他的车子声音好像发出来好像要大一点。那么试驾车的方向机为什么没有发出明显的异响呢？有响一点的，有不响一点的，那这个标准是没法统一的。但是正常作动下面发出的声音，它就不是故障嘛。吴经理表示，方向机异响的确存在，但确实是电机工作产生的声音，不属于故障。他试车啦是这样试的，就是倒车的时候连续不停的这样左右这样晃。说实话，你正常的去行驶的话是不会出现这种极端情况的。按正常行驶的情况下面，你倒车这样缓慢的去转的时候的那个声音啦，不会像它这么明显或者这么响。但是客户的心情，说实话我很理解啊。索赔这一块走不了，那么我要给你免费换，相当于就是要我们自己掏钱了啊。我唯一能想到的，又能帮他解决这个声音，那我自己呢，就是也不亏着去做的事情，就是我把我们那个新车试驾车上的就是换给他这样。4S店愿意把试驾车上的方向机换给邵先生，他不接受。188红检记者报道。